好，那可是现在在这个您刚特别提到南海这一段，你觉得之后呢？之后因为有人讲了南海冲突，中国战略就是不战而屈人之兵，因为像现在大家看到的是十艘船，好，这个是不要什么海巡，他们自己的海巡之外，好，海警之外，还包括了有军方这边，其实他也都在旁边等。但问题是什么时候是什么东西去？不了，他军舰在旁边等是怕有军舰闯入了，就是那就更复杂了。就是他，可是他要做好准备啊，对吧？是啊，所以他都 stand by 嘛。嗯，那你觉得后续这个部分，后续就在等台风？这真的是只能看天时地利人和。我刚刚讲的脚本不是掰的，不是我随便掰的，是有根据的啦。嗯，就是他必须要用人道救援的理由，才能拉走。对，后续比较没有争议啦，比较不会有吵架的空间啦。那拜登现在一直吵越南是，就是随口说说。拜登上次贺锦丽就去过越南啊，对啊，越南我蛮熟的啦，越南人口有9000多万嘛，嗯，啊，结果贺锦丽那时候还在疫情中间，我还记得啊，结果贺锦丽居然只带了100万剂疫苗去，那简直变成笑话一则了，你知道吧？啊，然后那个给越南的钱只有1亿美元，所以你就看出这个真的能够帮上越南大忙的就是中国嘛，嗯。就是经贸上的合作嘛，嗯哼，越南连跟日本本来要搞的那个高铁啊，现在都耗在那里啊，对，啊，结果日本跟人家刚才说，我大概估计2045年可以盖好，你听到大概就昏倒了吧，对不对？因为他已经看到中老铁路盖好了，然后老挝延伸到曼谷段现在也谈好了，现在正在盖，那目前。曼谷段延伸到吉隆坡也在谈，那越南当然会看到啊，因为泛亚铁路有3条线嘛，我们现在讲的是中段嘛，对不对？中段就是从老挝就永贞了啊，永贞，然后到曼谷，然后到吉隆坡，那吉隆坡到新加坡那一段，因为新加坡就是不愿意用中国标准嘛，那就卡住嘛，啊，不过那是你的事情，那段已经没有那么重要了。那到吉隆坡，前面这样连下来。那另外就是那个西段嘛，西段就是缅甸嘛。嗯。那前一阵子是因为还在内战嘛，啊，或者是内乱啊。那北部地区也有一些争纷纠纷呐，所以那一段可能会最慢啊。那西段就是越南段了。那结果你日本，因为越南那个时候跟中国不好嘛，对，所以就跑去给日本了。就到现在还盖不出来，速度不达标。不是啊，因为中老铁路比你还晚嘛，结果人家盖完了。对，那你越南到现在都还没盖啊，就这样。嗯，然后越南当然也会看到雅万铁路，哦，9月，大概9月就要通车了嘛，对不对？那测试速度最高到340公里。嗯，我觉得越南一定会觉得心里在纠结啦，说哎呀，这个干脆给中国算了。可是问题是现在中国也怕到了。嗯，因为他就怕你这个政府反复了，因为他也曾经跟中国不好过，对，而且中越情结是很深的啦，嗯，因为越南我比较了解了，斗争1000年，中国跟越南的历史是斗争1000年了，嗯，这个而且你去看越南的那个道路盖的雕像，通通都是跟中国交战的民族英雄，不是跟元朝啊，就是跟哪一朝这样，抗中大将这样。对，可是蒙古你也不能说是，反正那个时候就是蒙古嘛。嗯嗯嗯，是。所以其实呢，在这个整个南海这边，我们刚刚讲到了哈，菲律宾跟越南可能是比较有意见，可是呢，我们也发现什么？发现中方他现在在军的这一块，他们其实是。蛮直接的哈，比如说先前啊，这个美国他们这边呢有稍微抵近侦察一点点的时候呢，他就会很直接的告诉你说你不要进来。好，现在呢他们又再次的公布了81建军的时候，他已经有公布一系列的影片，然后后来在长春航展的时候，我们也看到了歼20空中加油这些精彩的画面。现在呢他们自己央视公开的，就歼20他驱逐外机，而且呢是2台飞机。包夹就是有一种越来越狠的感觉。想请教亮哥，你觉得他这些一步一步的这样子的释出是什么样的一个讯号？他越来越要以歼20当作主要的军机了。嗯，那有人估计了啊，
说到2030年会有1000架。对、哦、目前大概已经有300-400架了啦、哦、那因为它是隐形战机啊，所以你看不到。对，那搞不好就是突然之间就在你前面了。好像说火控不打开你就看不到它，看不到。对、哦、所以这个很麻烦啊。这个坦白讲最头痛的是美国啦，我们讲白了啦，真的敢介入的造成必须驱离的大概也只有美国吧。后来美国的那些 Anglo-Saxon 的小弟们都不来了，比如说加拿大、澳大利亚、哦、也都被驱逐过、啊、铁丝网、啊哎、对对对对，都被驱逐过、啊哦、那美国那个自从因为抵近侦察南海啊，美国在去年有1500架次，所以是非常频繁的，几乎每天都有、啊、那结果在那次被驱离之后到现在都还没有发生。所以为什么美国急着要跟中国恢复那个军方的沟通嘛？嗯，那个苏立文讲了一段话嘛，说我们要绑安全带啊，不然加速会有危险啊。那结果中国就回苏立文啊，那你不要加速就好了。哎，这样你听懂吧？很有逻辑啊。是啊，美国就说我们这个在空中飞来飞去，有很可能擦枪走火嘛。那中国说你不要来不就好了。这逻辑就是这样啊、嗯、对不对？所以为什么美国急着要跟那个中国的军方恢复沟通机制嘛、嗯、因为他真的很害怕会擦枪走火、嗯、因为很有可能你没有侦察到有歼20在靠近你，隐形战斗机嘛。对、嗯、就是他可以侦察到的点很小啦，你就有可能真的没侦察到、嗯、然后你的飞机就在周边嘛。那当你看到的时候已经来不及了，因为侦察机飞的速度绝对远低于战斗机了，所以你怎么撑得住、嗯、就是 P8A、哦、那 P8A 你怎么办呢、啊、就是这个问题啊、嗯、所以现在就是上次那个尾流着、欸、大家就好好的先回家休息一下，现在没有继续了，先聊一聊天这样。嘿，上一次还有那个啊，那个台海他不是有军舰介入、嗯、哦，对对对对对对对，那也是被驱离嘛。是，一直到现在只有一艘海警船曾经到台海，是，连海军都这样。哦，因为他不知道你会发生什么事嘛，所以他其实可能就是简单的讲，就你要比他更狠，是这样讲吗？我觉得美国就是说，我希望跟你建立那个空中海中的交汇规则啊，那我们军方就要不断的维持沟通之中嘛。嗯，那如果真的发现逼近的情况，嗯，你可以临时修正嘛。嗯啊，那中国就不理你啊，中国就说那你不要来就好了。嗯，因为你来这里干嘛？这我家哎，就是这样子嘛。所以你说比狠没有错啊，比狠。比狠就是我们刚刚讲那个中俄，嗯，中俄联合舰队到阿留申群岛那也是比狠啊。对，就你来我也要去啊，就这样嘛，那你自己看着办嘛，就这个意思。就是我已经决定了我要这样做，然后就这样吧。然后就是你来我就把你赶走啊，你来我就把你赶走，不然你再来试试看啊，就这样。你再来试试看，好，就很直接了啦，哈，就等于说呢，以前好像我们觉得中方是比较温良恭俭让，哦，现在其实他就很直接的告诉你说，基本上我现在要这样做，我的游戏规则是这样，你有你的游戏规则，我有我的游戏规则，我们彼此呢可以来对一下啊，那你不接受，你想要绑，你想绑安全带，嘿，怎样？这跟那个日本的情况就是，日本他已经制裁中国半导体化合物24种嘛，对。那日本就先公布了，对，因为他比较听美国的话嘛。嗯，那中国大陆因为那个加跟者的出口已经8月1号就开始了嘛，是，那日本企业现在都下不来，那日本有人去查，嗯，他加跟者的进口大概有差不多40%-50%之间呐，啊，就是从中国的。那你自己看着办啊。所以你说日本政府要不要来跟中国政府谈一下？那你那个半导体化合物你要不要解禁啊？不然我这边就不放了。那日本有2家公司都是加最大的，对，实际上全世界进口加最多的就是日本。嗯，
那他说今年没问题，那明年就很难讲，就有库存嘛，就这个问题你就快要面对了啦。那半导体化合物一样嘛，中国当然有一些库存嘛，那可是你出手我也出手嘛，那大家要不要来做交易？现在我觉得中国已经学到了啦，就是说我看只有搞恐怖平衡有用啊，就你这样制裁我，我反制嘛，嗯，然后接下来再来交易啊，不然已经没有招了啦，你就一直防守有什么用？没有用的，你变成要出手啊，变成这样，就是防守在这边，然后出手，人家才知道说，哎，这个是个角色，哎，不要这个太惹他哦，不要小看他。